报告联席会议，出席委员十人，已做法定人数。那我们现在开会进行报告事项，请宣读上次会议议事录。立法院第九届第一会期内政、外交及国防委员会第一次联席会议议事录，时间105年6月1日上午9时14分至12时18分，下午24分至3时34分。地点本院红楼202会议室，出席委员罗委员、智政等26人，列席委员郑委员、天才等39人，列席官员内政部部长叶俊荣等，主席黄召集委员昭顺。讨论事项：审查行政院函请审议难民法草案等4案。本次会议经委员尤美女等说明提案要旨，内政部部长叶俊荣等报告，委员江启臣等21人提出质询，均经内政部部长叶俊荣及所属等及其答复说明，并由委员姚文智等提出书面质询，列入记录刊登公报，并请相关机关另以书面答复。决议一：说明及询答结束。二：委员质询未及答复部分或要求提供之说明资料，请相关机关尽速以书面答复。三：本案另定期继续审查。委员黄昭顺等人提出临时提案一案，决议照案通过。散会，宣读完毕。请问各位委员对上次会议的议事录有没有错误或遗漏？如果没有错误或遗漏，我们就确定。那现在进行讨论事项，请宣读。讨论事项：继续审查行政院函请审议难民法草案等4案，宣读完毕。现在就介绍列席的官员哈，内政部的政务次长花次长，陆委会副主委张副主委。蒙藏委员会的参事兼主任秘书陈主任秘书，外交部地约法律师专门委员陈专门委员，教育部国际及两岸教育师教育副参事陈副参事，卫生福利部社会保险师陈专门委员，法务部蔡检察官，内政部户政司苏科长，内政部合作及人民团体司筹备处陈科长，移民署代理署长何署长，署长，你介绍啦，警政署国际组陈科长，陆委会法政处周副处长，好，中央健康保险署卢科长，好。那我们现在就进行法案处理，请先读。我们先读完了吗？哈，还没有。那请先读难民法草案之条文。难民法草案，行政院提案，委员尤美女等25人，萧美琴等20人，蔡逸瑜等21人提案，均为难民法。行政院提案，委员尤美女等25人，委员萧美琴等20人，委员蔡逸瑜等21人提案，文字均相同。第一条，为保障难民地位，维护难民权益，促进人权国际合作，特制定本法。行政院提案，各委员提案第二条文字均相同，本法之主管机关为内政部。行政院提案第三条，外国人或无国籍人因战争或大规模自然灾害被迫离开其原籍国或原居住国，致不能在该国生活或受该国保护者，得向我国申请难民认定。外国人或无国籍人因种族、宗教、国籍属于特定社会团体或特定政或持特定政治意见，离开其原国籍国或原居住国，且有充分正当理由恐惧受迫害，致不能受该国之保护，或因该恐惧而不愿返回该国者，得向我国申请难民认定。外国人有前二项锁定事由，且具有2个以上国籍者，已有充分正当理由不能在各该国籍国生活或受各该国籍国保护者，或恐惧受迫害，致不能受各该国籍国之保护，或因该恐惧而不愿返回各该国籍国者为限。申请人依前三项规定向我国申请难民认定者，主管机关得先向联合国难民事务高级专员办事处请求协助认定，或透过联合国难民事务高级专员办事处转介。委员尤美女等25人提案，
第三条，外国人或无国籍人因战争或大规模自然灾害被迫离开其原国籍国或原居住国，致不能在该国生活或受该国保护者，得向我国申请难民认定。外国人无国籍人因种族、宗教、国籍、性别、性倾向、性别认同、属于特定社会团体或持特定政治意见离开其原国籍国或原居住国，且有充分正当理由，恐惧受迫害，致不能受该国之保护，或因该恐惧而不愿返回该国者，得向我国申请难民认定。外国人有前二项锁定事由，且具有二个以上国籍者，已有充分正当理由不能在各该国籍国生活或受各该国籍国保护者，或恐惧受迫害，致不能受各该国籍国之保护，或因该恐惧而不愿返回各该国籍国者为限。申请人依前三项规定向我国申请难民认定者，主管机关得先向联合国难民事务高级专员办事处请求协助认定，或透过联合国难民事务高级专员办事处转介。委员肖美琴等二十人提案第三条，外国人或无国籍人因战争或大规模自然灾害被迫离开其原国籍国或原居住国，致不能在该国生活或受该国保护者，得向我国申请难民认定。外国人或无国籍人因种族、宗教、国籍、属于特定社会团体或持特定政治意见离开其原国籍国或原居住国，且有充分正当理由恐惧受迫害，致不能受该国之保护，或因该恐惧而不愿返回该国者，得向我国申请难民认定。申请人依前二项规定向我国申请难民认定者，主管机关得先向联合国难民事务高级专员办事处请求协助认定，或透过联合国难民事务高级专员办事处转介。委员蔡宜宇等二十一人提案第三条，外国人或无国籍人因战争或大规模自然灾害被迫离开其原国籍国或原居住国，致不能在该国生活或受该国保护者，得向我国申请难民认定。外国人或无国籍人因种族、宗教、国籍、性别、性倾向、性别认同、属于特定社会团体或持特定政治意见离开其原国籍国或原居住国，且有充分正当理由恐惧受迫害，致不能受该国之保护，或因该恐惧而不愿返回该国者，得向我国申请难民认定。外国人有前二项锁定事由，且具有二个以上国籍者，已有充分正当理由不能在各该国籍国生活或受各该国籍国保护者，或恐惧受迫害，致不能受各该国籍国之保护，或因该恐惧而不愿返回各该国籍国者为限。申请人依前三项规定向我国申请难民认定者，主管机关得先向联合国难民事务高级专员办事处请求协助认定，或透过联合国难民事务高级专员办事处转介。行政院提案第四条，外国人或无国籍人申请难民认定，应以书面续名理由依下列方式提出申请：一、在国外者，由我国驻外使领馆、代表处、办事处或其他外交部授权机构受理，并转报主管机关办理。二、与我国国境线或机场、港口尚未入国者，由检查或查验单位受理，并转报主管机关办理。三、已入国者，由主管机关受领并办理之。依前项第三款规定，申请者应于入国翌日起六十日内，或于知悉有难民事由之日起六十日内提出申请，届其不予受理，但有特殊情形经主管机关同意者不在此限。依前二项规定提出申请者，应由本人亲自办理，其配偶及未满二十岁之子女得随同办理，但有特殊情形经主管机关同意者不在此限。委员尤美女等二十五人提案第四条，第一项同行政院提案，第二项文字修正为：依前项规定提出申请者，应由本人亲自办理，其配偶及未满二十岁之子女得随同办理，但有特殊情形经主管机关同意者不在此限。委员肖美琴等二十人提案第四条，外国人或无国籍人申请难民认定，应以书面续名理由依下列方式提出申请：在国外者，由我国驻外使领馆、代表处、办事处或其他外交部授权机构受理，并转报主管机关办理；与我国国境线或机场、港口尚未入国者，由检查或查验单位受理；
并转报主管机关办理。三、已入国者由主管机关受理并办理之。依前项第三款规定，申请者应于入国翌日起六十日内，或于知悉有难民事由之日起六十日内提出申请，借其不予受理，但有特殊情形经主管机关同意者不在此限。依前二项规定提出申请者，应由本人亲自办理，其配偶、伴侣及未满二十岁之子女得随同办理，但有特殊情形经主管机关同意者不在此限。委员蔡依瑜等二十一人提案第四条第一项同行政院提案第二项文字修正为：依前二项规定提出之申请，应由本人亲自办理，其配偶及未满二十岁之子女得随同办理，但有特殊情形经主管机关同意者不在此限。行政院提案第五条：主管机关接获难民认定之申请后，应先经初步审查。初步审查结果认应予受理者，应邀集相关机关代表、专家学者及其他社会公正人士召开审查会，并于六个月内作成决定，必要时得延长之，必要时得延长一次，并通知申请人。经依前项初步审查后，其显非属第三条第一项至第三项锁定情形者，依相关规定处理或强制驱逐出国，并将处理情形提审查会报告。前二项审查会组成、审查要件及程序之办法，由主管机关定之。委员尤美女等二十五人提案第五条：第主管机关接获难民认定之申请后，应依难民定义及要件进行实质审查，并于六个月内作成决定，必要时得延长一次，并通知申请人。委员肖美琴等二十人提案第五条第一项同行政院提案第二项文字修正为：经依前项初步审查后，其显非属第三条第一项第二项锁定情形者，依相关规定处理或强制驱逐出国，并将处理情形提审查会报告。前二项审查会组成、审查要件及程序之办法，由主管机关定之。委员蔡毅瑜等二十一人提案第五条：主管机关接获难民认定之申请后，应先经初步审查，其显非属第三条第一项第二项锁定情形者，依相关规定处理或强制出国。经依前项规定初步审查后，认应予受理者，主管机关应邀集相关机关代表、专家学者及其他社会公正人士共同审查，并于六个月内作成决定，必要时得延长一次，并通知申请人。行政院提案第六条：主管机关审查难民认定案件，得要求申请人举证因战争或大规模自然灾害无法于原国籍国或原居住国生活或受其保护，或有其他充分正当理由恐惧受迫害，不能受该国之保护，或因该恐惧而不愿返还该国之事实，接受面谈、到场陈述意见、按捺指纹及其他必要措施。委员尤美女等二十五人提案第六条：主管机关审查难民认定之案件时，得询问相关机关或有关人员之意见，并为事实之调查，亦得要求申请人举证因战争或大规模自然灾害无法于原国籍国或原居住国生活或受其保护，或有其他充分正当理由恐惧受迫害，不能受该国之保护，或因该恐惧而不愿返回该国之事实，接受面谈、到场陈述意见、按捺指纹及其他必要措施。委员肖美琴等二十人提案第六条：主管机关审查难民认定案件，得要求申请人举证因战争或大规模自然灾害无法于原国籍国或原居住国生活或受其保护，或有其他充分正当理由恐惧受迫害，不能受该国之保护，或因该恐惧而不愿返回该国之事实，接受面谈、到场陈述意见、按捺指纹及其他必要措施。委员蔡毅瑜等二十一人提案第六条：主管机关审查难民认定案件，得询问相关机关及要求申请人举证有充分正当理由恐惧受迫害，不能受该国之保护，或因该恐惧而不愿返回该国之事实，接受面谈、到场陈述意见及其他必要措施。行政院提案第七条：主管机关依第五条第一项规定，审查难民认定案件期间，得给予申请人在台湾停留许可。申请人于前项锁定审查期间，享有法律咨询、医疗照顾及维持基本生活权利，并应遵守我国相关法规。委员尤美女等二十五人提案第七条：主管机关依第五条第一项规定，审查难民认定案件期间，得给予申请人停留许可。
第二项同行政院提案，委员萧美琴等二十人提案第七条，主管机关依第五条第一项规定审查难民认定案件期间，得给予申请人在台湾地区停留许可。申请人于前项锁定审查期间，应遵守我国相关法规，享有法律咨询、医疗照顾及维持基本生活权利。主管机关得提供下列协助：一、提供必要、必须之生理、心理医疗及安置之协助；二、适当之安置处所；三、语文及法律咨询；四、必要时提供人身安全保护；五、其他方面之协助。前项相关办法及规范由主管机关另定之。委员蔡益瑜等二十一人提案。同行政院提案，行政院提案第八条，主管机关审查难民认定案件期间，得对申请人暂予指定住居所或安置，非有下列各款情形之一者，不得强制驱逐出国：一、有危害我国公共秩序之余；二、曾有重大非政治性犯罪记录。前项暂予指定住居所或安置之实施、管理及其他应遵行事项之办法，由主管机关定之。委员尤美女等二十五人提案第八条，主管机关审查难民认定案件期间，得对申请人暂予指定住居所或安置，非有下列各款情形之一者，不得强制驱逐出国：一、曾犯死刑、无期徒刑或最轻本刑为三年以上有期徒刑之罪，经本国法院判刑确定者；二、曾有重大非政治性犯罪记录。前项暂予指定住居所或安置之实施、管理及其他应遵行事项之办法，由主管机关定之。委员萧美琴等二十人提案第八条，主管机关审查难民认定案件期间，得对申请人暂予指定住居所或安置，非有下列各款情形之一者，不得强制驱逐出国：一、有危害我国公共秩序之余；二、曾有重大非政治性犯罪记录。前项暂予指定住居所或安置之实施、管理及其他应遵行事项之办法，由主管机关定之。委员蔡益瑜等二十一人提案第八条，主管机关审查难民认定案件期间，得对申请人暂予指定住居所或安置，非有下列各款情形之一者，不得强制驱逐出国：一、曾犯死刑、无期徒刑或最轻本刑为三年以上有期徒刑之罪，经本国法院判刑确定者；二、曾有重大非政治性犯罪记录。前项暂予指定住居所或安置之实施、管理及其他应遵行事项之办法，由主管机关定之。行政提案第九条，大量难民申请移入我国时，主管机关应邀集外交部相关部会及民间团体组成专案小组，并与联合国难民事务高级专员办事处联系，研议处处置事宜。委员尤美女等二十五人提案，委员萧美琴等二十人提案，委员蔡益瑜等二十一人提案，同行政院提案。行政提案第十条，外国人或无国籍人申请难民认定，有下列各款情形之一者，得不予许可：一、曾从事国际条约或协定所规定之侵略罪、战争罪、灭绝种族罪或违反人道罪；二、已受其他国家或原国籍国保护；三、曾途经或来自可受理难民申请之第三国；四、有危害我国利益、公共秩序或善良风俗之余；五、曾有重大非政治性犯罪记录，或曾遭拒绝入国、限期令其出国或强制驱逐出国，但犯罪记录系当次未经许可入国者不在此限；六、原申请事由已消失。前项不予许可之决定，主管机关应以书面送达申请人。第一项第三款所称可受理难民申请之第三国，由中央主管由主管机关公告之。委员杨明礼等二十五人提案第十条，外国人或无国籍人申请难民许可认定，有下列各款情形之一者，得不予许可：一、曾从事国际条约或协定所规定之侵略罪、战争罪、灭绝种族罪或违反人道罪；二、已受其他国家或原国籍国保护；三、曾有重大非政治性犯罪记录者，但犯罪记录系当次未经许可入国者不在此限；四、原申请事由已消失。前项不予许可之决定，主管机关应以申请人理解之语言文字做成处分书送达申请人，并载明主旨、事实、理由、法律依据，不服该决定之申诉方法、期间及其受理机关。委员萧美琴等二十人提案，同行政院提案。委员蔡宜等二十一人提案，同行政院提案。行政提案第十一条，未经许可入国之外国人或无国籍人，经许可认定为难民者，不适用入出国及移民法第七十四条规定。委员尤美女等二十五人提案，委员萧美琴等二十人提案，委员蔡益瑜等二十一人提案，
同行政院提案。行政院提案第十二条，难民身份之取得，主管机关得拟定数额，报请行政院核定后公告之。依第九条规定，申请移入我国者，不受前项公告数额之限制。委员尤美妮等二十五人提案第十二条，委员肖美琴等二十人提案第十二条，委员蔡依仪等二十一人提案第十二条，同行政院提案。行政院提案第十三条，取得难民身份者，主管机关应发给难民证明文件。持有难民证明文件者，得申请外侨居留证及难民旅行文件，并得依法申请永久居留或规划。第七条，锁定难民申请人及经许可认定为难民者，在我国之停留期限、法律地位、相关权利义务、核发证件种类、效期及其他应遵行事项之办法，由主管机关会同相关机关定之。委员尤美妮等二十五人提案第十三条第一二项及第三项前段同行政院提案后第三项后段加段书，但不得抵触联合国公难民地位公约第三条、第四条、第五条、第十二条及至第三十四条之规定。委员肖美琴等二十人提案第十三条第一项、第二项、第三项同行政院提案，增加第四项难民相关安置计划，主管机关应每年邀集相关单位进行检讨，并至立法院进行专案报告及执行情况。委员蔡依仪等二十一人提案第十三条第一项、第二项同行政院，第三项前二项及第七条锁定难民在我国之停留期限、法律地位、相关权利义务、核发证件种类、效期及其他应遵行事项之办法，由主管机关会同其他相关机关定之。其相关法规抵触联合国难民地位公约第四条、第三条、第四条、第五条、第十二条至第三十四条之规定者无效。行政院提案第十四条，经许可认定为难民，有下列各款情形之一者，得撤销或废止其许可：一、第十条第一项锁定各款情形之一；二、自愿再接受原国籍国之保护；三、重新取得原丧失之国籍或自愿恢复原国籍；四、取得新国籍且得由新国籍国予以保护；五、自愿定居于其他各第三国或在定居于曾因恐惧受迫害而离开之国家。六、难民认定之事由消灭，但因恐惧再受迫害而拒绝原国籍国或原居住国之保护者不在此限。依前项规定撤销或废止许可者，主管机关应以书面送达当事人。委员尤美妮等二十五人提案第十四条第一项同行政院提案。第二项，依前项规定撤销或废止许可者，主管机关应以申请人理解之原文字做成处分书送达申请人，并载明阻止事由、理由、法律依据，不服该决定之申诉方法、期间及其受理机关。委员肖美琴等二十人提案第十四条同行政院提案。委员蔡玉仪等二十一人提案第十四条第一项同行政院提案。第二项同尤美妮委员等二十五人提案。委员尤美妮等二十五人提案第十五条，难民认定申请经审查会决定不予许可者，或许可经审查会撤销或废止者，主管机关应依申请人之意愿，协助其向可受理难民认定之第三国提出申请，或得基于人道考量，专案许可当事人在我国长期居留。委员蔡依仪等二十一人提案，同委员尤美妮等二十五人提案。委员尤美妮等二十五人提案第十六条，难民申请人得就下列各款情形提出申诉：一、对其申请依法提出申请认定之案件，主管机关未于第五条规定之期间做成决定者；二、经主管机关认定不予许可为难民者；三、经难民许可经主管机关撤销或废止者；四、不服其他侵害其权益事项之决定者。前项申诉之提起，应自第五条法定期间届至或难民收受处分书或知悉侵害其权益情事之次日起三十日内为之。委员蔡依仪等二十一人提案第十六条，同委员尤美妮等二十五人提案。委员尤美妮等二十五人提案第十七条，难民申请人提出前条申诉时，主管机关应邀集相关机关代表、熟悉难民法令、难民事务之专家学者及其他社会公正人士七至十五人召开申诉审议会，其中专家学者及其他社会公正人士不得少于二分之一，任意性别委员不得少于三分之一。难民申诉审议会应于三个月内做成申诉决定，必要时得延长一次，并通知申请人。申诉有无理由之决定，应以申诉审议会成员过半数之出席，出席委员过半数同意为之。可否同处时，取决于主席。
难民申诉审议会之作业程序及其他应遵循事项之办法，由主管机关定之。委员蔡英瑜等21人提案第十七条，同委员尤美妮等25人提案。委员尤美妮等25人提案第十八条，难民申诉审议会召开时，申诉人应有到场陈述之机会，必要时得由其代理人、辅佐人陪同在场。委员蔡英瑜等21人提案第十八条，难民申诉审议会召开时，申诉人应有到场陈述之机会，必要时得由其代理人、辅佐人陪同在场。因身心状态或不安本国语言文字之不能为完全之陈述或相关书类之撰写时，主管机关应提供必要之协助。委员尤美妮等25人提案第十九条，申请人依本法向主管机关申请难民认定、接受面谈、至申诉审议会陈述意见等程序事项，因身心状态或不安本国语言文字之不能为完全之陈述或相关书类之撰写时，主管机关应提供必要之协助。行政提案第十五条，主管机关对于不许可认定为难民者或许可经撤销或废止者，得限期令其出国，借其未出国者得强制驱逐出国，但有下列各款情形之一者，得暂缓执行：一、怀胎5个月以上或生产流产后2个月未满；二、罹患疾病而强制驱逐出国有生命危险之余；三、遭遇天灾或其他不可避免之事变。委员尤美妮等25人提案，委员萧美琴等20人提案，委员尤美妮等25人提案同行政院提案。委员萧美琴等20人提案第十五条，有第十条及前条第一项锁定情形者，主管机关得限期令其出国，借其未出国者得强制驱逐出国，但有下列各款情形之一者得暂缓执行：一、怀胎5个月以上或生产流产后2个月未满；二、罹患疾病而强制驱逐出国有生命危险之余；三、遭遇天灾或其他不可避免之事变。委员萧美琴等20人提案第十六条，大陆地区人民、香港、澳门居民有第三条第一项或第二项锁定情形者，除本法另有规定者外，依本法规定办理。前项锁定人员经许可认定为难民者，如系未经许可入境，不适用国家安全法第六条规定。第一项锁定人员经许可认定为难民者，其申请居留、长期居留或定居之期间，适用外国人居留、永久居留及规划之规定。行政提案第十六条，本法施行细则由主管机关定之。委员尤美妮等25人提案第21条，委员萧美琴等20人提案第17条，委员蔡依等21人提案第19条，同行政院提案。行政院提案第17条，本法自公布日施行。委员尤美妮等25人提案第22条，委员萧美琴等20人提案第18条，委员蔡依等21人提案第20条，同行政院提案。宣读完毕。那我们宣读后，我们进行协商处理哈。我们到下面来先。哎，这边有一个修正动议哈。还没签出来。那个没关系，你看看，如果不签，我们就看用什么。但是还是要签名呐、啊，还要你。要说刚刚已经协商，有一些。没关系，你们就因为你在修正东西，你还是要有东西，还有条文进来啊，你必须要有条文进来啊，必须要啊，你们联署，嘿，因为我们还是要有记录，好不好？谢谢，嘿。所以那个还是要念过，对呀、啊。好。那我们还是请他们先念完哈，谢谢。嗯，来，我们把修正动议一并把它念完哈。委员黄昭顺、林立禅、李俊毅对本案提出修正动议，第一条、第二条、第三条均维持行政院版条文，第四条第二项中60日内均修正为6个月内。第五条第二项修正为，经依前项规定初步审查后，任应予受理者，主管机关应邀集相关机关代表、专家学者及其他社会公正人士共同审查，并于6个月内做成决定，必要时得延长一次，并通知申请人。第一项同行政院提案。第六条前
据守修正为主管机关审查难民认定案件，得询问相关机关或有关人员之意见及要求，其余与行政院提案相同。第七条维持行政院版条文。第八条第一项第一款修正为有危害我国利益、公共安全或公共秩序之具体事实或其他重大疑虑，其与行政院提案文字相同。第九条维持行政院版文字。第十条第一项第四款修正为有危害我国利益、公共安全或公共秩序之余第二项句末增列并续明理由，其与行政院版第十条文字相同。第十一条、第十二条、第十三条、第十四条均维持行政院版条文。第十五条据守主管机关对于不予许可认定为难民者或许可经撤销或废止者等字，修正为有第十条及前条第一项锁定情形者，其与行政院版文字相同。第十六条、第十七条均维持行政院版条文文字。宣读完毕。好，那行政有一个建议条文出来，请问各委员手上有没有？都有了哈。好，那我们就从名称，从名称开始哈。名称应该没问题了哈，就是难民法，好不好？好，来第一条，第一条应该通通都一样哈，所以我们就维持行政院的版本，好不好？好，没问题哈。第二条我们也维持行政院版本。第三条我们也维持行政院版本，好不好？那说明栏里面要不要做修正？说明栏里面两边的说明栏有一些，大家看一下好不好？好，如果要改这个的话，你这个就要改了，说明栏。好。但是这两个不一样啊，对，那个说明栏大家看一下，我们就再把这个说明再补上去，好不好？大家有没有意见？那个，因为性别性倾向这个其实是一个国际的趋势啦。那如果说不能够定在本文的话，有没有可能在定施行细则的时候，在这个所谓的特定社会团体里面把它稍微？把它定义，把它放进来，就是说它会包括什么，然后把性别性倾向。有委员，我们要不要这样子？你如果这个部分我们有意见的话，我们等一下提一个临时动议或者什么，我们就在后面再加那个临时动议上去。你写出来，我们来联署，好不好？好。不好意思哦，主席，我是建议哦，这个我们这个修正动议版哦，那个这个新的这个说明栏就加入。原来的说明栏内了。好，那原来的说明栏我们就把它换掉。哎，对对，刚刚有委员讲的那个，我们再另行处理了。好，我们就另外再提一个案出来，好不好？好。在里面，我们可能特定的那个政治意见，就是一些团体嘛。那我觉得在里面是否有一些，如果是所谓的政治的因素，比如说像对岸的话，之前好像说把它纳到两岸关系。条例里面，可是在这边需要去讲吗？还是定义到时候那边会准用这里吗？对对 对，就是我的版本是准用过来了，如果通过的版本。我想这个部分就是尤其是有委员特别有意见的那个部分，我们待会儿就用一个临时动议，把它请他们在施行细则。做的过程当中把它列进去，好不好？对对，那个说明就立法说明里面，既然采行政院版的话，原章还是采行政院的提案了、啊，因为这个修正动议的那个部分，它只是在解释为什么没有把性别摆进去，所以应该不是在摆这个部分的说明这样的。对对对，所以很，
所以还是原来的那个这个新的这个部分，我们摆在那个审查报告里面，好不好？我们还是用原来的这一份比较完整，应该是原来那份再加上这个吧？不是，他应该稍微整理吧。这个、是否定说呢，他这个是否定句、啊。原来的呢？原来的比现在这个好，那这个我们把它再放在审查报告里面，好不好，各位委员？好，好，那现在第四条，对，对，我们就放在审查报告里面就好了，好，好。来，现在第四条，第四条有一些修正哈，就是第三点哈，就是第四条的第三、第二一。第二项都改成六个月了，六个月哈，好不好？大家应该没有问题吧？好，大家来，还可以。在这边我可能要提醒一下，因为我们在第四条的第二项，就是在申请的过程中，比如说在机场还是进，就是我们的港口要去提出申请嘛，那申请的语言的沟通表格，还有我们所谓的协助他们申请这方面的考量，一定要纳进来，不然到时候到那边的时候，那申请到底要，因为我们知道，如果进到境内的时候更麻烦，如果在机场的时候，可能各语言，你等一下，我们等一下再跟那个游委员一样，我们做个决议。施行细则里面来要提加，那个在后面条文会有。对，我只是想说提醒一下了。不会，要不然我们就这，如果条文里面没有写清楚，我们就用施行细则来处理哈、啊。好，你们做一个主决议出来哈、啊。这条我们修正哈、啊，大家没有问题哈、啊，我们就修正通过。现在第五条哈。啊五条在第二项的部分有做了一些社会，对不起，主席，刚刚跟行政院这边沟通，还是回到原来行政院版了、啊，因为现在的行政院版是还是用初步审查，又交由这个审查会的组成做审查。那现在的修改是说临时组成共同审查，所以应该还是以这个原来的版本啊，然后审查会的组成还是要主管机关定制这样的方式。好，所以既然是同一行政院的因为这两个不同的方式啊，所以采行政方式应该还是回到原来行政院版本。现在修改后的行政版本更粗略，所以应该是。那我们那个组成要不要把它写在原来里面的啊、哦、它已经有写了，应该就可以了哈。那我们再回到我们原来行政院的条文哈，就不修正哈。好。我们还是要确定一件事情，因为后面可能也会提到，就是说要麻烦这个法务部或者司法院有没有代表，就是说确定，因为现在行政院的版本的概念是指说审查完然后拒绝之后是可以提诉愿跟行政诉讼的，那所以我们也为了这一点一再的在确认，那究竟难民可不可以提诉愿？不被准许的时候也会提诉愿跟行政诉讼。报告委员，就是诉愿的话，就是说只要做成行政处分的话，那就是说他的相对人、自然人、法人等等的话，都是依照诉愿法十八条规定的话，他都是可以提起诉愿的主体。那至于说他将来可不可以提起行政诉讼的话，回到行政诉讼法去规定。那这个部分的话，他行政诉讼第二条里面有说一个公法的争议都是可以的。那至于说这边的话，他会不会有一个诉讼能力的话，那可能要请司法院才能有权解释。对，那司法院今天没有来，那能不能请那个通知一下司法院的代表过来，好不好？那我们这个就暂保留，我们请司法院的代表过来。就是我们一直在争执的啦，哈，是说对于不是我们的国民，他等于是说跟我们是完全没有任何联系因素的，然后今天我们拒绝他，那这是一个行政处分，对对对，那是不是他就当然可以提起诉愿？
因为我们的，因为就现在是就诉愿来看的话，就是我们刚才有讲到一个，它十六条有一个诉愿可以提起诉愿的主体的话，它其实是规定自然人，然后还有一些行政处分的一个相对人。那目前来讲的话，外国人的话，我们并没有去排除。那无国籍的人的话，我们刚才查过解释，我们是没有做过这个部分的一个解释。但是依照说，哎，其实你做了一个行政处分给他，那他应该也要给予他一个救济，那应该是不会去排除。对，所以法务部要确认了哈，那就是说再进一步问，就是说因为难民的决定按照行政程序法的规定是没有适用行政程序法的，那所以法务部的意见是认为，即使是没有行政程序法的适用，仍然是有四格可以提起诉愿，因为、那这一点要列入啊，你到时候不要说他不能提诉愿。不是，报告委员，因为对。我这里有两个疑问哈，第一个部分是刚刚顾律师所提到的行政程序法，这个无国籍人本来就不是适用范围。那即使是在诉愿法里面，诉愿法的定义是人民可以提起诉愿，但是这个人民包不包括所谓无国籍人？这个要解释清楚哦。如果到时候他说，因为诉愿法的前提是人民嘛，那结果无国籍人他不是在我们定义底下的人民，那你到底怎么样提起诉愿？好，所以这个部分是不是请法务部还是要确认清楚？对，那报委员的话，因为这个部分的话，它是规定人民，但是它有一个提起主体的话，它是用自然人来区分。那所以现在的实务见解跟教科书的话，应该都会包含本国人跟外国人，但是因为实务见解他们没有讨论到无国籍人的部分，所以这个部分将来会不会有委员的一个争议的话？那因为初步看起来，我们是觉得说他是行政处分的话，应该给他一个救济的管道。那如果委员有争议的话，其实可以在这边落款明定说他还是可以用我们的作证。对啊，这样会不会？越解释越迷糊呢。对，我觉得很好。法务部的立场认为，依照诉愿法的提起诉愿的当事人是包括自然人，自然人的解释就包括全世界。没有跟台湾有任何联系因素的任何人都可以提诉愿嘛？解释是包括本国人跟外国人，这个你这样的解释，那这个是列入记录了。那以后这样，还很奇怪哦，这个有点奇怪哦。对，那个法制局来，法制局说明一下好不好？哎，我们还是请那个司法院过来一下。哎，检察官，你不可以这样子随便跟我们讲一讲的，这个很严重啊。这个立法院你所有讲的话都是列入记录，对啊。因为目前来讲，我们所以全世界的人都可以来提诉愿吗？不是，就是针对这个行政处分，因为他只有这个行政处分的相对人的自然。那我们要不要再说明呢？还是在对在？因为并不是所有人都是可以去提起。对啊，我就觉得有点奇怪了。对啊，只是说他那个资格了解。那请我自己说。是依据诉愿法的规定，它是指人民。那根据学说的通说，人民是包括本国人跟外国人，那举重明轻，当然外国人都包括了，难民当然是包括，以学说的通说是这样的一个主张。以上就确认，我们就不修改哈。第五条就照原来的行政院的版本哈。那现在第六条，来，那各位委员，我们请看第六条哈。他们做了一个修改，得询问你们看一下好不好？第六条原来的行政院的版本加了几个询问相关机关及或有关人员之意见，加这几句要不要加？加好，那我们就修正通过哈。那现在第七条维持我们行政院原来的版本。好。因为我第七条看到的是主管机关的就是提审查之间的期限的时候，有一些法律的执行、医疗照顾跟一些基本的生活权益嘛。可是如果他已经通过了，变成难民，已经变成我们的国民了，他后续的所谓的不管是语言啦、生活照顾啦，还是所谓的福利、就业、教育方面，我们没有看到，没有很清楚的定啦哈。因为上次我在执行，对，但我在执行的时候有提，行政院有回来的，那个我们内政部有回的一些版本，可是我在里面，如果在里面要刊载的话，要注意，一定要把它
纳进去，不然我们在提申请的过程有照顾，那已经申请变成我们的人的时候，我们没有相关的照顾，后续可能又会有一些争议出来了。提醒一下，你提一个主决议出来哈，我们在施行细则的部分来处理，好不好？好，各位各位，好，我们就用这样的方式处理哈。那个不是你的点施行细则来处理就好啊。没有，不可能在母法里面这样子写。其实这里就是我们一直要求，就是说，当我们把这个门开了，然后请难民进来之后，那这个部分我们政府是不是准备好？因为这里牵涉到他们的就医、就学、就养、就业等等，那这些就是政府他的应该要跨各个部门，然后去把这些整套的措施弄出来的问题了。但是那个可能不是在这个法里面去写，因为那是后面整套措施，包括施行细则他们要去定的，还有他们很多的办法都必须要去定。那我想这样子好不好？因为我们在第四条的时候把它改成六个月，其实就是要让行政单位有准备期。那这个部分我们请问行政单位，你们六个月的准备期应该是够吧？那个最后一条是还是后面？最后一条是一年还是两年？两年嘛。那六年，我跟你用施行细则处理就好了啦。在执行细则的时候就会处理到这一块。你要写决议出来，你没有写决议出来，就是我们要再去提决议出来。行政院这边没有去做这方面，因为我觉得不能说进来一年两年就没变成国人，那个、可是他必须也有一些。你就现在写嘛，你现在立刻写，那我们大家跟你们联署嘛。要六年呢、啊。我只是提醒啦，那看大家啦，没关系。对，我们还是要考虑我们整个国家整个的大方向能量的问题啦。所以我想那个在施行细则我们交给那个内政部他们去处理好不好？那第七十条我们就维持行政院的版本。现在第八条有我看到了哈，对，第八条大家对修正动议有没有意见？没有意见我们就修正通过哈。好，那因为在这边我们可能说他会被驱逐出境 的这个是主管机关定而已吗？因为我觉得说这个部分是否要比较我们上次在国际法里面有谈到说是否有一个就是有一个委员会之类的来审，因为不然他已经进来了，可能住办程序当中一两年，那不符了，你要驱逐他出境，他要去哪里？那他已经是难民了，那这个是很严重的。如果你要做这一块，是否有一个审查，还是有一个委员会制度来做？不能说主管机关审完就让他出去了。如果真的要做的话，那这块我提一下提醒啦。那个。内政部要不要说明一下？第八条是搭配第五条的啦，因为第五条它有一个，刚才有一个第二项就有一个审查会在审啦，就这样，那个审查会说不合格才会有强制出境的问题啦，这样子啦。那林委员的意思应该是说，如果他不是说有下列情形之一，可以把它强制吗？驱逐他，林委员意思大概是说，如果你要把他以说有危害这一个公共秩序，或者是有重大会政治情况，是不是要经过审查会的决议了？我想林委员的意思应该是这样子啦。所以你要不要说，对你是不是要写说，非有下列各管情形之一，且经审查会决议通过者？且经审查会决议通过，不得强制驱逐出国啦。
他的意思是这样子啦，好不好？就由审查会决定，不是由你们那个来决定啦。所以文字上是不是要改成说，会有下列各管情形之一，且经审查会，也经审查会决议通过。就是在不得强制驱逐出国的前面加上去，好不好？对啊，加上那几个字，对啊，对啊，对啊。会有下列各管，我们把完整的文字写出来。会有下列各管情形之一，且经审查会决议通过。且经审查会通，且决议通过，不得，然后逗点，不得强制驱逐出国，这样子，好不好？好，那我们就修正通过哈。好，那现在我们看第九条，第九条我们维持原来行政院的条版本，好不好？好，应该没有什么问题的，可以。来，我们看第十条。第十条加了一个第四款，还有第六款那边做了一些文字。第十条它是第四款的部分，把那个善良风俗拿掉了。那然后第二项的第二项部分加一个要送不予许可的决定，要续名理由啦，嘿。没有意见，我们就修正通过哈。这个部分就是那个刚刚那个林委员在讲的，说是不是要以他懂的语言，是不是你的讲的这个部分？所以这个部分要不要考虑？就是那个就是由委的版本的最后一项那些文字的，就前项不予许可决定，主管就申请了理解出语言文字做成处分书。送达申请人，并载明主旨、事实、理由、法令依据，不符决定之数这个救济方法期间及其受理机关，这样子的，就把他委员就把委员的意见加在那个主管，就是修正动议的那个修正动议的第二项，纳入由委员的第二项，应该是有委员第二项，对不对？有委员的第二项啊，然后把那个申诉方法改成救济方法，不服该决定之救济方法，刚刚已经确定可以提诉愿了嘛？哦，那所以要有个教室的一个规，有那个通知这样的，所以不服该决定之救济方法，所以在那边就说前项不予许可之决定，主管机关应以申请人理解之。委员文字做成处分书送达申请人，并载明主旨、事实、理由、法令依据，不符该决定之救济方法期间及其受理机关，这样子，好吧？那就是第二项改成这样，那原来行政机关的第三项就维持这样子。主席，不好意思，比较晚到，我想请教一下，我刚刚看一下第四条有没有这个要求啊？第四条也有吗？就是说用他懂的语言附进来。那有病在里面就对了。施行细则嘛。对，我比较担心的意思，因为当时第四条他们送件进来的时候，他也不是用他的语言嘛。对啊，我的意思是说，我担心一个状况，说当你用两个语言的时候，如果产生差异的时候，以谁为版本的问题，会不会产生纠纷？我们在施行细则那边把它弄清楚就好。对，因为我的意思说，因为其他国家有发生过类似的状况，就同个事情裁定，那比如说不同国的语言，然后到时候以谁为主，可能会不会担心这个问题？委员，其实这个也没有必要写，因为其实我们的目前我们的强制驱逐出国处分书哈，就是都有这一些，您这个刚刚讲的这些，我这里有个范本。我们现金就都是这些都有放进去，在我们现有的处分书里面就是这样子的一个格式。好，那现在就是他这个第二项，对，改成这边主管机关应以就这边的文字。你念一次好不好？那个我们这边修改的，我还是请议事组再念一次好不好？第十条第一项。照修正动议第二项文字修正为前项不予许可之决定，主管机关应以申请人理解之语言文字做成处分书送达申请人，并载明主旨、事实、理由、法令依据，不符该决定之救济方法期间及其受领机关。
好，各位委员没有意见哈，我们就修正通过。那现在第十一条我们维持行政院原来的版本好吗？好，没意见哈。第十二条我们也维持行政院的版本哈。第十三条我们维持行政院的版本，十四条我们也维持行政院的版本。是第几条？十三条。十三条，好。十三条就是，我的版本里面有最后一项啊，有说，但不得抵触联合国难民地位公约第三条、第四条、第五条、第十二条、第三十条之规定了哈。当然，这样的一个规定的意思，其实是在宣示我国跟国际接轨，因为我不是国际联合国的会员国嘛，那我们也没办法去签这个难民地位公约。但是，就是我们在这里写的话。等于是说，我们宣示我们这个难民法是跟国际接轨的啦。那看大家的意思，那个应该是 OK 的啦。那个行政院应该是 OK 啦。好不好？我们修正，把那个原命理委员后面那一段，好，我们这个条文，对，最后一项以有委员的版本这样子。对，最后一项那个部分把有委员的版本加上去，好不好？那我们修正通过哈。第十三条那一段把它加进来哈，好，好，就最后一项那个部分哈，好。那第十四条，第十四条的话，跟刚刚前面那一条一样，就是采纳那个游委员的版本，也一样说你要废止许可的时候，就是要以申请人可以理解的语言文字，就跟刚刚是一样的，一样的文字一样，然后申诉改成救济，这样一样的文字搬过来取代那个行政院版的最后一项，这样 okay, 第二项。好，那我们就修正，你等一下做文字整理哈，然后再来是第，就是我的提案的那个，就是我的版本的最后一项，把它加进去的。对，那个把它加进去好。然后再来，我们就看第十五条。第十五条有加了几个文字？对，沟通了，还是回到行政院版的，因为他现在改成这样的文字，反而越不清楚，对对，不清楚，所以还是回到原来行政院的版本，嘿。一个问题啦，刚刚我们副主委也提到了哈。就是我们昨天晚上也提到了，现在就是说，你们现在限期定期出国是一旦只要是不予许可，或者是撤销或废止，就要把它强制出国驱逐嘛。那现在就是说，如果他提起行政救济，按照这个规定呢，救济期间他应该也有可能会被强制驱逐出国，那他救济还有什么用？啊，这个一点，大概好，现在最主要。我们还是概念，还是他可以走诉愿跟行政诉讼了哈。啊，这个部分诉愿是不停止执行的哈。啊，那如果是向行政法院去说要暂时停止执行，行政法院裁定以后，我们就要听行政法院的，就暂时停止执行这样子。啊，那有一个救济管道在走了。对，这个救济管道要不要在说明栏把它？有必要在说明栏里面把它弄清楚吗？其实我们国人也一样啊，我们所有的法律其实都是这样走的。所以我觉得也可以不用再学了，不用再续名了，看看要不要续名了。各位那个顾大律师要不要再把它续名，还是要再说明栏把它说清楚。说明栏能不能再说一下，就是说因为它是德嘛，对不对？那现在其实可以不用写了。其实也当门下啦，因为咱的法律本来就是安尼走啊。好，所以我想就我们就按照行政院原来的第十五条，好不好？好，就不修正哈。来，就是说，如果他进来，然后呢，已经在办理过程中确定就废除跟撤销的话，就是要近期内让他出国。可是我们要让他去哪里？还是都该绑出去啊？到底要去倒？有延吉国就对了。遇到就政治因素，难民，那你知道？哦，就是不符合才被我们驱逐啊。哦，好。我们也不能弄到我们自己国家的能量不够。没有啦，我只是说，既然要立法，很多要提醒的，我没有强制说一定要怎样，我们提出来讨论啦。
好，那第十六条，等一下，主席，我的第十五条啊，哈，原来其实是人道条款呐、啊，哈，就是说他如果是不被许可，然后或是要被就废止或撤销的话，那基于人道的话，就说主管机关，当然我这里是写应，也可以是不是可以改成得，就得以申请的医院协助他向可受理难民认定的第三国提出申请，等于是说是一个人道的协助了。什么地方？是不是加在第十五条的第二项？哦，就是你的最后那一段那边是不是？讲一下，有难度了，你讲了。报委员，这个我们有难度。我刚刚讲就是说，我们甚至我们不是联合国的会员国，我们要把它 refer 到其他国家，其实我想也是有困难，因为我想大家都是一般说，现在先进国家应该他们在制定难民法都是依据那个难民地位公约在制定，所以大家的标准是应该是蛮一致。如果说他在我们台湾不被认定是难民，那我相信其他各国也不会接受。那我们不是联合国会员国，我们要把它 refer 到其他国家也有困难度。如果他是我们在法律上规定，我们在这个条款上规定说我们要协助他，但是因为我们能力上真的没有办法协助他，那就会让他滞留在这里的一个原因就是我们要等着，我们要协助他，所以这个是在自爱难行。是，我们还是维持。一个人都说我要到美国去，因为我们根本就没有办法把他协助他到美国了。好，那没关系，我们就照原来行政院的条文哈。那第十六条是没有问题的了哈。现在就第十七条，我们要加多久？来。加行政市长讲了。我们希望能够给我们两年的时间准备。就本法制公布日，太长，一年就可以了啊，三年。真的，因为这里面很多的，我觉得所有的东西还是让行政单位预留的一些空间的一些规划安排。哦，其实确实都需要一些。因为市长卖就的态度了，那个在本会里面好不容易哦。这个案子都已经过了以后，你行政部门说我们弄一个两年哦，这个为德不足了。好了，那我们一年好不好？可以吗？真的啦，我就一档也塞呗，一档好不好？一档好了，署长说大家快马加鞭的吧，我们就努力。那我们希望说你们这一年是真的要跨部会的去把所有的这些的要做起来。一年内哈，一年哈，好，那修正哦，把它修正哈。好 ，OK， 那明天就过了。不见得要做附带决议啦，就是因为你有公布日一年后执行，对，其他半年之后来没有，这不一样的。做好的筹备。没关系，你再写一个那个决议出来，对，要写出来，我们写出来，他们才会嘿，对。我想。我可不可以文字也为了确定是一年，是本法制公布日后一年施行，不是没有起，就是一年本法制公布日后一年施行，这样。对啊，报委，其实我们文字再念一次好不好？那个等一下，那几个文字，等一下，那个最后一条的文字怎么加？来，把它加好，把来。本法制公布日后，公布没有日的，公布后啦，公布后一年啦，好不好？公布后一年实行。好，我们写本法制，各位委员，我们这样子写好不好？本法制公布后一年实行，好不好？这样可以吗？这样可以哈。好，那刚才有几个提案，我请各位委员就赶快把文字拿出来。那我们现在就开始，我们就可以先三读了哈，好不好？一面三，不是先读了，对不起，对不起，先读，我们就先读那个主席。那个就是我的那个版本哈的第十六条、十七条、十八条、十九条哈，是不是能够那个他们在制定施行细则的时候列入参考？因为这是比较细的部分，就是说在怎么样认定那些程序。没关系，因为你把你想要的你就
写一个主决议出来，我们等一下一起就在最后的时候把它做决议，好不好？那我们就请他宣读那个条文哈。那几个文字你们要整理出来。那我想几个文字哈，就是刚才有组个几个建议的，麻烦你们写出来。那我们请议事人员先读协商条文，好不好？我们先把协商条文先读。那先读的过程当中，请你们把你们的主决议或者你们附带决议写出来。那我们在先读完的时候再先读，好不好？好，谢谢。请宣读那个协商结论条文。宣读协商结论，法案名称以及第一条、第二条、第三条、第五条、第七、第九、第十一条、十二条、十五条、十六条，维持行政院提案。第八条文中增列且经第一项增列且经审查会审议通过者。第十条第二项文字修正为前项不予许可之决定，主管机关应以申请人理解之语言文字做成处分书送达申请人，并载明主旨、事实、理由、法令依据，不服该决定之救济方法、期间及其受理机关。第十三条照尤美女委员提案通过。第十四条第二项文字修正为依前项规定撤销或废止许可者，主管机关应以申请人理解之语言文字做成处分书送达申请人，并载明主旨、事实、理由、法定依据，不服该决定之救济方法、期间及其受理机关。第十七条本法文字修正为本法自公布后一年施行，其余照其余照那个修正动议通过。宣读完毕。好，那两个附带决议也要宣读哦。三个吧，几个？你再看一下好不好？没关系，我们休息十分钟，让他们把这个文字都整理好，不要去。那个有意见的委员，麻烦上来看一看你们的那个文字哈。我们做一个，那我们休息十分钟哈，再继续开会。这个委员是那个有委员赵一斗啊，有没你呢？哎，伊唔是都叫有一挂意见吗？对对，他已经有了。哦，全部都有啊，两个全部都有哈，都在这里哈。OK， 谢谢你们全部看过一次，好不好？
这个是只有乙年吗？我们刚刚有谈到教育，刚刚这张是谁帮我打的？自己的。这是只有乙年吗？我们需要说就是整。要紧，赵文静，你去合相者，你去合相者。赵文静，大力处理者。哎，那个是。没有等于他的你。哦，对，又懂这是你还是你们的？按照行政作业的，他就是按照行政，他两个月了，他底薪两个月该几多？就是，他的底薪就没有那么全定造行政。这是行政院的，他公司的行政办法就是一样。啊，这是咱的那个。他现在改成收费的，对啊，就是可以加的什么东西，对，是收费的，让他能够他收获他们就要用他熟悉的语言，让他解释。还有他这个表，就是他们在国外这个学生都对，是的，其余的其余都是，除了我刚刚念的有几个文字有学生，没有了，只有八、十三、十四、十七这三个啊，在收费中。所以我就把这个不是他现在要用拉出来，用他的手机，他其实就是他的表，他第一时间申请的时候就要用，这里有三折就可以啦。可以啊，可以啊，那也不是那个申请，我要申请单，单本就是还是申请吗？是，第六条是修正多少？男人的契约了，为什么呢？对呀、啊，对呀、啊，没错，对呀、啊，因为这全部都是这个第四条就是契约，我就不想办。第四条，第六，对对对，是修正第四六，哎，对，没有嘛，八，八你有，八，九，八，对对对，十三、十四、十七，对了，只有四个，不然不能跟人家讲，还是要回去啊。
我们继续开会哈。那个，我们继续开会。那个司法院的代表在哪里？来了哈。那个司法院要不要？刚才那个问题再说明一下哈。司法院的代表，你针对刚才你们行政诉讼的部分，你再做说明一下好吗？对，那个司法院的代表是那个杨法官，好，那你就说明一下哈。依目前这个行政诉讼法第28条的规定啊，这个有关外国人的诉讼能力，原则它会准用到民事诉讼法。那民事诉讼法的部分，它有特别规定说，若是外国人依他本国法，他有诉讼能力的话，依我们的法，我们也会承认他有诉讼能力。可是如果今天是在处理无国籍的部分，这里可能解释上会怕会以后可能会衍生争议啦，所以我们会觉得说，我们今天既然已经创设一个制度，让这个无国籍的人他可以透过这个程序，然后取得一定的法律上的权利，那法务部说也认为说那个是。这个认定呢，属于它是属于行政处分的话，原则上应该就是会给他提供相关的救济啦。那如果为了避免争议，我们会建议说，就是说在条文上，比如说我们就明定说，他可以对这个相关的处分不符的时候，可以提行政救济，这样可以避免争议。要写在施行细则，还是要写在说明栏？啊，最好是定在母法里面，或者说母法里面。当然，说明栏在做注记也是可以啦。可是说，如果定就是那个条文的对，但如果定在条文里面会更清楚，因为我们现在其实很多相关的法律。对这种也都会直接定在条文里面这样。好，那个顾委员，刚司法院的意思就是说定在那个，那因为我们刚已经采那个尤美女委员的版本，有说这个处分书不管是不予许可或撤销废止，都已经载明可以提起救济了。那这样的话，就算是已经在母法里面有定了这样子。对对对对对。那我们现在先读几个附带决议哈，好。宣读附带决议第一案，难民法之施行细则中，应对于第三条之特定社会团体之认定，包括性别、性倾向、性别认同。第二案，主管机关初步审查时，应注意以申请人理解之语言文字，做成申请表格，提供翻译协助。第三案，尤美女委员版本第16条至第20条，请行政院在订定施行细则时予以参考。宣读完毕。好，哪一个案有意见？第一案，对，那个第一案，那个内政部有意见是不是？已经还在协调吗？你们写好了吗？那个次长。来，我们请内政部次长说明一下哈。好，报告主席和各位委员哈，我们希望针对这个条文哈的说明是，对第三条之特定社会团体是认定包括一妇女团体一妇女团体，二与生俱来无法改变之特质，三因历史因素属于某特定团体。无法予以改变者，所以你是要把那几个把它加进去，是不是？对，就修改性别、性倾向和性别认同这几个字，三层。是。丢。没有，报告委员，这部分不，我们会有委员会审查委员会，那未来这个部分就是进入审查委员会，再请专家。因为有些可能是要医生来判定的，不是我们能判定的。是。但是问题就是说你修改的那几个文字，那一些名词哦。对。差不多十个九个听，哪有什么艺术啦？这个专委诶，咱个休困找文件，你去瞧我好势啦。啊，无即马。我挑你意思，但伊迄字会看无啦，瞧一个，瞧一个，瞧一个。你们把文字写清楚哈。下面那个啦，好不好，朱先生？啊，这个全部都处理好了。后面两个，后面第二案有哈，第二案跟第三案没有问题嘛哈，那我们就通过哈。那第一案我们让这个大家再协商一下，好不好？再十分钟哈。
在这里。请先读那个附带决议修改的文字哈。附带决议第一案修正文字为：难民法之施行细则中，应考量对于第三条之特定社会团体之认定，包含性别、性倾向、性别认同等。宣读完毕。好，请问各位有没有意见？没有意见，我们就修正通过哈。那。难民法草案并案审查完竣，拟具审查报告提报院会讨论。本案不需经过党团协商，好，不需要哈。那请退一位委员于院会讨论本案时做补充说明。好，那就本人在院会讨论时做那个补充说明哈。那陈廷辉，陈委员廷辉书面执行列入公报记录哈。
庄瑞雄没有意见了，因为今天是内政委员会开会最快乐的一天哈。好，那没有其他的问题，我们今天就会到这里，我们散会。好，谢谢。哎，谢谢谢谢。安尼安尼真欢喜吼，我无闲讲，工课一点。无啦，啊，这若有合商过，就做好处理代志啦，嘿啊。昨天那个也是啊，我们也是先协商嘛，哈。谢谢，对，謝謝对啊，应该是这样子比较好，不要天天在这里吵架，哎呀、啊，吵到自己都觉得很烦。谢谢哈，是的，给您保定门户哈，谢谢谢谢。謝謝